感谢贵司和我们合作以来，这不是有半年了，接近半年了，5个月了，合作的非常愉快。无论从我们广告费的投入角度上，还是从工作时间上，几乎是不分白天黑夜，随时随地的去调整一些广告的策略，所以是非常满意。而且我们的销售吧，自从跟你们合作之后，也得到了质的提升。合作确实非常愉快，然后呢，我们会下一步吧，有美国的客人或者其他的一些客人，我也可以给你们介绍一些客户。那我们准备下个月继续追加广告费的投入，包括以后随着我们产品的增多、型号的增多，广告费会越来越多的。